才我们已经证明到第一个，就是说这个化成标准化之后，好，你要求回归直线，把数据化成标准化之后，这个 k 呢常数应该要等于，好，而且我们知道说你这个标准化之后的总和 x 的总和跟 y 的总和，它都是零啊，都是零。那我们要求的这个最小平方呢，我们也知道说，本来会有两项，剩下两项，一项是 sigma 这个 k 平方，啊，另外一项呢是这个 sigma mxi plum 减掉 yi plum 的平方，啊，这两项加起来要最小。那我们说，因为这个并没有 k， 不会影响到 k， 那这边的平方。这全部的平方要最小，那当然是这边的平方要最小。那这边的平方要最小，那就是 k 要等于零。k 等于零的时候，这整个好才会最小。所以它不影响的时候 ，k 就要等于零啊。所以剩下的就是要求这个最小。那这个平方要最小的话，我们先来看看这个展开会变成什么。一样，这是 a 减 b 括号平方，把它展开应该是叫做好这个 a 平方啊，就是这个平方减掉2ab 减到2乘上这两个啊，这样子。好，那2乘上这两个，再加上 b 的平方，就会变成这个样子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会去化解，到最后我们会告诉同学说，这个平方要最小的时候，一定是在 m 要等于这个 r(x,y) 的时候，就是 m 要等于 x,y 的相关系数的时候，它才会最小。好，所以我们要证明的第二个这件事情，就是这个斜率 m 它就会等于这个。好，就是标准化之后的斜率 m 就会等于 x、y 的相关系数。好，那所以你现在做到这里了，那继续把它乘开来，继续把它乘开来。那乘开来呢？因为我们说 m 平方没有 i， 所以 m 平方可以拿到前面，所以你会以这个 sigma xi plum 的平方，然后再乘以 m 平方，那也可以把 m 平方整个放到最后，这个没关系。好，那这个再乘进来，那乘进来以后也是一样的。这个2m 是不影响的，所以这个要乘上这两个啊，这两个乘上这两个，好，乘上这两个，那 m 呢，把它放到后面2m， 好，那接下来后面还有一个这个是 yi plum 的平方 ，yi plum 的平方，好，那我们知道说我们现在要决定的是 m 这个未知数，这个未知数啊，我们要希望它等于多少的时候，这个会最小。那但是对于这个未知数 m 呢来看，它是 m 的2次式。2次式的话，我们知道说 ax 平方加 bx 好加 c， 这个什么时候会有最小值呢？就当 x 等于负的2a 分之 b 的时候，它会有最小值。好，所以就会这个呢，当 m 等于多少的时候有最小值，就等于负的2乘以 a 分之 b，b 有到这个负哦，好，所以是2乘以 a，a 就是这个啊 sigma x。plum 的平方，好 xi plum 平方，然后分之 b 啊负的，然后 b 呢就是这个，对 m 的前面的系数就是负的2乘上sigma x plum， 哦 xi plum 跟 y plum。好，那这个的话，当然你的负可以得正，2跟2可以约掉，然后剩下就是这两项。好，那什么是 xi plum 呢 ？xi plum 呢，就是 xi 减掉平均除以标准差，好。然后 y i plum 就是 y 减掉平均除以标准差。好，所以你再把这个把它这边有一个可以消掉其中一个了哈。那我们先不要消好了哈。就是说你知道它等一下呢，其实剩下的会剩下这个会消掉一个，剩下一个在这个分母的分母会有一个，然后上面这边还有一个好，然后。这样子的话，这个整个除以这个分数，好，就变成乘上它的导数，就乘上这个导数，这个就会跑到上面去，然后这个就在底下 xi 减掉平均的平方，变这样。那上面呢是 sigma 这个两个相乘，好，所以你就会变成，如果你把这两个单独写到前面，那后面就是 y 的，往前这边可能会。看到，好，就是这个会变成除以 x 标准差分之这个的平方，然后这边呢会变成是这个，这边被消掉一个了，剩下的是 sigma xi 减掉平均乘上 yi 减
掉平均，再乘上一个 y 的标准差分值。好，那这整个除以一个分数，就变成乘上它的导数。好，那这个就不见了，乘上它的导数。然后这个把它放到这边来，然后就会乘上一个 y 标准差分之 x 标准差。好，所以这把它放到前面来之后呢，就是乘上这一个。好，那我们知道这个跟 x 的标准差，其实如果你把它除以 n， 当然它没有除以 n 啊，如果除以 n 哦，或者就是 n 分之这样，这个东西其实就是它 x 标准差的平方。好，那你可以写成这样啊，本来没有除以 n， 除以 n 以后它乘以 n 是一样的。那这个就是什么？就是等于 x 标准差的平方。这个其实就是 x 标准差的平方。好，那这个是 x 标准差的平方，这边有一个 x 标准差，那是不是可以约掉一个？所以分母就会剩下的是，有一个 n， 然后这边本来平方被约掉一个，剩下一个 x 标准差，还剩下一个 y 的标准差。那我们说，当你这个减掉中心相乘之后，好，减掉平均 y 平均相乘之后，除以 n 乘上，好，除以个数还有 x 标准差 y 标准差的时候，这个不就是我们当初 x y 的相关系数的定义嘛？啊，当初定义就是从这边定出来的。好，那所以这个就是 x y 的相关系数。所以我们就证明完成说，当你要发生最小值的时候，是 m 就会等于 x 跟 y 的相关系数的时候，它才会发生最小值。所以你就知道说，那这个就是改成 r x y。所以呢，也就是说，你的回归直线呢，其实是 y prime 就等于 r x y 的 x prime。那什么是 y prime 呢？什么是 y prime 呢 ？y prime 其实就是 y 减掉 y 平均，然后除以 y 的标准差，那就会等于 x y 的相关系数乘上 x prime 其实是什么 ？x 减掉 x 平均除以 x 的标准差。好，所以你在记这个回归直线的时候，其实你可以用这个公式来记，它就很好记，因为 y 等于斜率乘上 x， 那只是它是标准化之后的 x 跟 y， 那中间这个斜率就是 x y 的相关系数，好，这是 y 对 x 的回归直线。好，然后你把它画完以后，我们希望回到原来的这个式子。希望回到这个式子的话，你就会发现说，那这样子的话，你的 y 就会等于什么 ？y 就会等于，这个对于有 x 的其实就是这一项，其他没有 x 所以这边会加上一个多少的 x 呢？就是多少的 x 呢？就是x y 的相关系数乘上 x 标准差分之这上来就是 y 的标准差所以这个是会有一个 r x y 乘上 x 标准差分之 y 标准差，就这个等一下就是 b1 就是 r x y 乘上 x 标准差分之 y 标准差。那有了 b1 之后呢，这个如果你已经算出来，比如说这个，你就利用这个把它算出来。这个算出来之后呢，比如说它是3那 y 等于 b0加上 3x， 那不要忘记它通过我们的中心 x 平均 y 平均，这个也算出来了，那你就把它带进去，把 y 带到 y 的 x 带到 x 的，那这边通有了 b0就算出来再用 y等于 b0加上 b1x， 这个知道这个过我们的平均去求我们的 b0去求 b0， 这样就可以求出我们这个直线。那当然，你说老师问我这边就已经直接求出来，可以直接写，也可以。这边 b0其实是什么？就是这些这一项移过来，它等一下会变成我先把它写一下，这个变成 y 减掉，先把它乘过来 ，y 减掉 y 的平均就会等于这个 r(x_y) 乘上 x_y 的 x 减掉 y 平均，所以这个再把它乘开，然后再把它移项过来，所以前面会有一个 y 的平均，会有一个 y 的平均，然后去减掉什么呢？因为这项是负的
这项乘起来就是这个再乘以它，就是其实就是 m 乘以 y 的平均m 就是刚才这个r x y 乘上 x 标准差分之 y 标准差，然后乘上的是 x 的平均，就是其实这个就是 y 减 mx，y 减 mx， 所以这个 b 里其实是 y 减 mx，y 的平均减掉 m 乘上 x 平均，所以你的 b 里你可以直接做，但是我们实际在求的时候，通常是这样，就是先求出你的 b1， 那 b1 如果求出来以后，你就再去求，用这个通过中心去求 b 里，那你的 b1 呢？你的 b1 呢是什么？就是这一项，就是这一项。那我们要化简这一项，让我们的 b1 比较好求一点，就是说你不需要把这3个都求出来，而是你实际上有点的时候，你在计算的时候会比较好计算。好，那我们看 b1 是等于什么？就是这个，那我们这边来写一下 ，b1 会是什么 ？b1 化简之后，b1 会是什么？好，那你的 b1 呢？刚才讲它是 rxy 乘上 x 标准差分之 y 标准差。那我们又说你的这个 x 的这个，其实这一项就刚才就是这里，m 就是这里。其实我们有做到一项，有做到一个就是这个，就是这个。你的 m， 当你的 m 就是刚才这个。这个 m 呢，其实就是长这个样子，长这个样子的时候，会最容易算所以这个 m 就是 rxy 其实就是做到这一项，就是这个都不要的时候，刚才就做到这一项这一项是最好的。这一项就是 sigma xi 减掉 x 平均。我们刚才说 m 等于什么呢？这 m 就是相当于这个的时候所以这个 m 就是 rxy 等于什么呢？就这个然后你后面还有这个后面还要再乘上一个。x 标准差 y 标准差，那你的 m 呢 ？m 就是长这个样子，好，那这边会有一个 y 标准差分之 x 标准差，然后在这边呢会有一个是 xi 减掉 x 平均的平方分之上面这里就是 xi 减掉 x 平均乘上 yi 减掉 y 的平均。然后你会发现到，这个跟这一项不是一样，这一项跟这一项不是一样，可以约掉。所以你的 b1 就用这个来算就好了，就是上面是 sxy， 底下是 sxx， 所以你的 b1 其实用这个来算。你如果给你 n 个数据，那你直接去算这个，那这个算出来就算出 b1， 然后你有的平均，然后再带入，这个已经知道了，再带进去，那就可以求得比例，这样子会比较快。好，那你当然，如果你要用这个公式去算这个也可以，或者他给你的是一些什么相关系数 ，xy 相关系数啦，然后它的标准差啦、平均啊，他给的是这些特别的单位，不是原始的资料的时候，那你就要用后面的方法来做，就是你的 b1 是要用这个公式来做，xy 的相关系数乘上 x 标准差分之 y 标准差，这样来做，那也可以用这样再去求比例，或者直接求比例。好，这样你会了吗？